朋友们好，今天下雨没上山啊，这是之前脱离的松子，正在人工手工挑选啊。这是机器选出来大颗粒松子啊，正在人工挑选，把这种黑籽儿、低品质的啊，还有这革棒啥都挑出来，挑选出来的大颗粒松子啊。这是1毛钱硬币啊，看这个松子多大啊，这就大颗粒、特大颗粒的啊，看没看到？松子大不大啊？你们自己看。今年又是个丰收年啊！喜欢我们林居人这种生活的朋友们，给个红心加关注，谢谢对兄弟支持。